大家好，我是申青鸟舅啊。那么我现在所在的地方是位于浦东龙阳路的新国际博览中心。2024年的中国家电及消费电子博览会，简称 AWE 2024，在上海召开。今天也是带着我前舅妈潇潇到这边来了解一个她想种草很久的一个厨房用品——集成灶。那么我问一下潇潇，你为啥会考虑想买集成灶呢？因为我家设计的是开放式的厨房，集成灶比普通的油烟机那个排烟效果要好很多，它靠得近。再者呢，就是它的比较符合我的审美。你别说啊，你总是喜欢这种贵的东西，又没花你钱，你管真宽。我只是希望你把钱花在刀刃上。但是你有没有想过，集成灶它是一体机的，能省下好多那个小家电的钱，然后它还没有那个线头的烦恼。我是怕你到时候买东西的时候我不在身边，你被人家骗了，知道吧？瞎讲，我比你聪明。那反正不管怎么样，我们先进去看看，好吧？好，那么我们现在呢就准备入场到这个展会里面去。你别说啊，今天来的人还是挺多的。进去之后是先要那个手机注册，然后刷身份证，然后才能进入这个会场。刚刚呢和潇潇也是在展会逛了一圈。那么我选择集成灶呢，主要看重以下几点。首先就是要提高做菜效率，要选择大容量的蒸烤独立设计。当然，对蒸烤这方面没有要求的，也可以选择带消毒功能的集成灶。第二，要选择大吸力、大风压的，这个很重要啊，特别是对于开放式的这个厨房，这样才能更好的吸走油烟。第三，要选择大火力的，这样就算我们平时做菜猛火爆炒也是没压力。第四，要选择独立化模块的，这样后期使用清洁起来保养更简单。这款是德意三踏领航者系列中的 S90C5它有48升的蒸箱，还有48升的烤箱，妥妥的大空间大容量独立的操控模式可以让炒蒸烤同时进行，并且一点都不串味。我们打开烤箱再看一下，它这个烤箱而且是搪瓷的，30度到230度的宽裕恒温，加正负1度的精准控温，可以让你轻松做出更多样的菜出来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里，它这个机器是配有5.2千瓦的大火力的和1000帕的大风压让你在猛火爆炒的同时可以轻松排掉油烟而且63%的超高热效率是远超国家1级标准的这是它的操控区，是18度的斜面设计，以后就算操作机器就再也不需要弯腰了这上面是它的恒温置物台一键保温60度恒温，以后烧好菜可以先放到这里，也是非常的方便。德意首创的模块化设计呢，让你前期安装更便捷，后期保养更简单，并且机器自带的电气双模式一键清洁让你后期使用清洁起来也很方便。你对集成灶是不了解一来以后集成灶呢是个主流，二来你要的东西呢我都特别上心，所以也是做了一番功课的那我们就暂定买这个吧。